事，淑女晚上有心事，帮你搞定。淑女家务事，遇到无赖不讲理，讨回该有的公道。他就是说，你们三个人的费用，我们当天全部都给了。我就跟经纪人说，对方都承认了，钱当天就给了。他说，姐，我就是没有钱还你，你自己看着办。我唯一的资产就是这条命。他又说，你要让全世界人都知道，你卢艳丽为了这20几万把我逼死吗？现在比较多的就是一个证据的问题了，打官司讨公道，其实法官第一个就是看证据。你知道常在那个新闻上面有看到啊，很多人就是因为太生气了，就是常常吃了亏被别人占便宜，然后遇到一些无赖，所以就哇很火，然后就想讨回公道，可是一时呢穷崩情急之下呢就做了很多的傻事，我反而做了一些犯法的事情，反而讨不回公道。没错，因为有时候受了委屈难免就想要为自己伸张正义嘛，对不对？可是有的时候呢就是这正义就是不知道该如何伸张，所以今天呢就要麻烦我们的淑女团队们来教教大家，当你遇到无赖不讲理的时候，我们到底该怎么办？对，尤其是那种欠钱不还啦，或者是你的东西一直拿着霸占着，对啊，说借我用一下，结果就再也没有还过。对，像这种还有很多推卸责任，大家应该都有遇过这样的情况吧？很久以前，我们不是妈妈们就流行跟会这件事情。哇，你是上一代的人哦。不要讲，我也有跟过，你有跟着妈妈跟过。其实我就是因为不太清楚说他们整个内容应该是怎么样，就是好朋友，然后就几个人就约了，我就说哦，好好好，因为钱反正也不太多这样，那我就跟了跟了，哎，跟一阵跟一阵，人家就跟我讲说，哎，你到时候到了你中间，你可能就要开始就把它标下来这样，我说好，哎，怎么标都标不到，就是他都有一些人在标哦，然后我就觉得有点怪怪，那我跟我另外一个好朋友都同时参加这个会，然后他就开始有点紧张跟我讲说，他说我觉得有点怪怪，因为他里面已经有放了70几万，哇，对，然后他想说，然后都还标不到，对，他都还标不到，他是就是说他就是因为钱不够，可能就是我们大家，他就说，哎，那你这个月让我标，你这个月让我标，就后来就一年下来12个都是他标走了，就是这种概念。然后后来就这个人就倒了，倒了以后我真的就去问他，我们就那个人还在哦，那个时候我跟我朋友就说，那怎么办？我们俩的钱你总要还我们吧。就是刚刚讲的债，你有欠钱不还跟侵占，人跑找不到，没有，他没跑，他没跑，他就说他的人还在，对，他就说我没有钱呐，好大胆，对，他直接告诉你说他没钱，他说。而且你不是你们就是朋友啊，你怎么会来跟我要这个钱？我就是因为生意做不好，你们一个月就是资助我1.5万而已啊。他还觉得人家是资助他很合理哦，他合理。我做朋友，那你怎么不给我1.5万？对啊，我就觉得说赖皮耶，对，怎么会这样？可是你就跟他有理讲不清啊。然后他就说好啦，那因为他是开一个那种就是像委托行，他说。当时的委托行就是所谓的就是卖衣服的啦，哦，对，然后呢他就说，那不然我这边有几件那个意大利的牛仔裤，那你们拿去嘛，啊，不然你不拿的话就没有了，这店要倒了。哈，最后缴的钱全部用牛仔裤来抵哦。对，而且那时候当下被逼的有点觉得说好像不拿也不行，有点的 size 吗？所以没有乱买，所以凡哥常穿的牛仔裤都是我拿了好几件回来。但是我想潘老师，你遇到最头痛的应该就是您父亲吧？没有，我头痛父亲干什么？因为父亲都是没办法跟他变呐。不是，也当然是也没错，可是我是那种是因为我是买房子关系的，我是这样子的，因为我自己有看了一些房子嘛，然后我买了房子就是，比如我选了一间，我觉得还觉得不错，但我觉得不错是因为我可能那个，对，我当初的进去的感觉是蛮好的，很抢手哦。这间已经也有4个人来看过了，哎呦，对，说你要赶快啊，因为前面之前有下定，我说好，那不然就是我就先付20万先预定嘛，那我付预定之后也没有想到别的事，我想说因为既然有这么多间，我就去看看别间，对，可是我有一个习惯是因为有宗教信仰。所以我就把师傅也找去了，找去师傅说，哦，这个楼层对你可能坐相不太适合，对，不太适合。那我想说，那没关系，那我们就换一个嘛。那他说，你可以从，譬如说你从另外一个，可能低楼层低一点的地方去试试看。我就是找了另外一间，他说，啊，这间好，这间适合你。那我想说，反正是同一个建案，对，同一个建案，那又是同一个，就是管理那个建案的那些人，我就跟他说，那我可不可以？换这一间，对不对？他说可以，但是他那个斡旋金他不退给我。定金啊？我说为什么不退？因为他说什么他们好像有一个什么规定，就是不让我退那个钱。
那你当初缴定金前，他有跟你讲说这定金可以退吗？有。那个人有，就是帮我看的那个人，后来他不在那间哦，就没做了。那他交接给第二个人，我就去跟他，我跟我太太两个就去跟他谈这个。而且你还是要买啊，你又不是说反悔。对，我没有说，我只是换一个地方。他说不行，这边预定之后就不能还，他怎么都不还我。可能因为他可能是因为大概知道我们公众人物啊，所以他可能就好，那怎么样呢？意思就是我退了你五万，所以我从头到尾我只拿回了五万。同一个建案，我只是换楼层就亏了15万。那时候我有去问说，我问我老婆是不是有写当初有什么签一个什么签收，我记得好像是没有了，除非我你付定金你不签约的、啊，因为那是我付定金是我太太去签的，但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说不定是不是15万退给他了。我那时候太太有没有换包包？哦，有换车啊。那我们来请教一下林律师好了，因为其实像 Julie 姐跟潘老师的状况，他们都是遇到那一种本来跟你讲是这样，对，可是呢，当事情发生了之后，后面他就改变说法，说没有啊，公司规定不是这样啊，而且你当初要资助我的啊，所以我现在给你几条牛仔裤很合理，所以他们是真的逃不回公道吗？其实如果是像 Julie 还有那个潘老师的这种状况啊，其实他们现在比较多的就是一个证据的问题啦，你有没有办法证明说当时人家是真的这样跟你约定的吗？对，因为其实我们讲打官司讨公道上法院，其实法官第一个就是看证据，因为所以像跟会很多人被捣会那种都追不回来，那没办法，因为你没有写啊。其实我觉得证据有的时候还是其次，因为现在我们在实务上其实在碰过很多，像Julie姐那个人家捣会 ，OK， 你去民事诉讼，你去要他还钱，那最后法官也都判你赢哦，可是最后。人家就说、哦、我就没有钱嘛，对不对？不然你们来查封我这些牛仔裤拿去变卖。对啊，就还需要牛仔牛仔裤。然后就是哎、那个还好的，那个还有牛仔裤。有一些人他就是我就是这边拿、啊。我就一条，不然你肾拿去卖，有没有肝拿去卖啊？这样子，有一些人他就是这样烂命一条。对，那其实我们现在实务上吼，越来越多人他就是走两种，如果遇到这种人啦、啊，就是说拿到债权凭证之后，最后他名下又没有财产，要对付这种人，有一些人他就会有两种方式，他第一种方式就是我们现在那种网络上爆料公司那种很有名，他有一些人他就会跑去就是说。我就你就欠我钱嘛，他就会上网去就是讲说，可以吗、欸這個某某？可以公布他姓名吗？其实不行，但是其实这个有技巧，就是说你要不能说他是杨先生就不能讲、哦，你可以去一些识别化，就比如说我们都说就有一个很会跳舞的，然后你年纪有一点，但一直打扮很年轻的一个带动唱的老师，这样可以吗？这样会想成戴老师，戴老师，就不能指名道姓，其实可以。去设计一些让，就是在他的可知识别的那个资讯里面去设计一些让人家看得出来，但是他又没有办法说，哎，那就真的是他，就是让那个人，因为看到的人就知道。因为现在网友很会肉搜啊，如果你讲的很明显的话，马上被肉搜，这样子就不行，对不对？对，就是这样可能会有，但是如果是网友从一些不特定的资讯里面推敲出来的，反正你又不用去。讲他真假，那这样子你去就不太会有个资法的问题。所以你是鼓励我们，就是用群众的力量，没有比较常见，我说比较常见，但是也可以考虑。如果真的要用这种方式的话，可以先来找律师看设计那些文案是怎么样，要怎么写。然后第二种方式是，其实行之有年啦，就是说第二种方式，大家应该有听过所谓的资产管理公司，是，就是有一些人他就会因为他就是假设我拿到100万的债券，譬如说陈律师假设他欠我钱，然后最后他没有钱还我，拿到100万的债券，可是这100万我就这100万的债券是谁给我的？没有债权凭证，就是法院哦，法院判给我，可是我执行没有效果，法院就会发给你一张债权凭证，证明你对他有债权。那有些人他会拿这个债权凭证，他就去。因为有些人专门在收购这种债权凭证，是不是就是讨债公司？有一些人他是说他们是，就有一些过去哦，过去真的是有发生，那些人就是所谓的讨，就是那种讨债集团。但是现在呢，他们就是有标榜文明讨债，是合规讨债，所以他要你的债权凭证，因为我有凭有据的合法跟你讨债。太合法了，对，哇哦，到啊，对，拿到，所以他会折数会非常的低啦，就是那种催收啊什么，我觉得。林律师不愧就是我们淑女里面比较年轻一派的律师，讲话很大胆。没有，
请教一下陈律师，就是说，因为像我们住社区型的嘛，有的时候大家比如说好朋友住在一起，或者是大家会习惯在你的门口，甚至是公寓门口就会放鞋柜啦。然后像我们社区可能楼下大家就是脚踏车啊什么的，就会放一些自己的物品。可是某一天你下楼说：“哎呦，啊有鞋柜那也没去啊，鞋柜没去，对啊，脚踏车嘛没去，脚踏车不见是真的很常见了。”对，就东西不见了，然后你明明就看就在邻居那边，然后你去跟他要，他还说，你怎么证明是你的？因为又没有监视器拍到，对不对？那像这种公道能讨吗？那这个好有老律师保守派，资深的，保守派。第一个保守派第一句话就是先提醒大家，你不可以放公共区域啊，等一下，对不对？这本质就是错的了吧？那我们本身住户讲好吗？没事。当然，住户讲好是有可能，因为在公寓大厦管理条例里面，它叫做公有，但是专用，就是大家同意让你个别的住户去使用。但是还是要提醒，就是说第一个基本的原则还是要先有，这是第一个，就是说公共区域你置放在公共区域，那你本身但你就要意识到这是有风险的，因为那不是你可以去管理跟掌控的区域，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比较有趣，因为你很明显只要不是你的东西，并不是放在公共区域东西，你就都有使用的权利嘛，因为你很清楚那不是你自己的东西，没错。那不过我们刚刚提到第二个阶段，就是说如果邻居真的拿走，他又否认，叫你说他拿监视器啊，我有没有拿走？其实在法律上来讲，我们提一个概念啦，就是说如果已经能够证明的东西，好比说他就拿去用了，或者说邻居也不否认他拿走，或者说就明明就在邻居的家门口，或者是他要身上的话，这件事情本身就是他拿走的证明。对，那你该证明的是什么？你不用再去证明，哎，有没有监视器拍到他拿走？不用，因为就在他那里了，对，这已经可以证明了。你该证明的事情是这个东西是你的。所以你可能譬如说，那其实我觉得如果是我们一般像鞋子或者是什么话，不见得那么困难哦。为什么？因为你过往使用的照片啊，对，这就是一个很好的证明，就是哎，我以前同款不行吗？同款那可是也许是有小瑕疵啊或者什么，但你可以有一个很初步的证明，就是说这件事情，就是说这东西确实是我的。那如果邻居你从公共区域去拿它，有没有违法呢？当然还是违法的，这都是侵占遗失物，这是有刑事责任的。刑事没错，所以像这样的东西也可以注意，就是说，因为一般会放在公共区域，也得可应该不至于太贵重啦，应该不会把钻戒、珠宝放在公共区域。不会，对。但是，所以你不太可能去告他一个民事案件。对。但因为这个可能会涉及刑事的侵占罪，所以可以直接走刑事案件去提告。哎，那我想问一下陈律师，你刚那我如果是相反的，譬如说我最近我家的车库就有一台摩托车已经停在那里一个月了，来，又犯了另外一个罪，这叫窃占罪。就是说他用他的他用他的东西去占用了你的不动产，这是窃占罪。但是我觉得你要不要先搞清楚会不会是做新买的摩托车停在一个月，然后小时怎么都没有人，然后一直不承认说他新买的。我想说，那我去移他，如果到时候，万一你老公不承认的话，你就把他给牵走，然后记得要在他面前签，我丢掉了，不是你的，可以去报废了。那一台不是那种重机，所以一看就不是王卓轩，不是他的菜的。对，那我可以去移动他吗？其实，因为他还是窃占啊。如果说你有可能的话，因为如果是车哈，其实也不难处理，因为你去，假设你去报警，真的告他的话。他可以查车牌，可以查车主，可以联系到他。你要小心，那搞不好是脏车，故意丢在你那边，对，那也是有可能的。所以报警是比较安全的，报警这边还是比较好的。了解，哦，所以真的时时刻刻都要小心，真的。对啊，那像艳丽姐那么精明能干的人，应该不会遇到这种被无赖赖账的事吧？就是真的有遇到过，而且艳丽姐遇到过，叹了一大口气啊，真的是遇到这种史上无敌超级无赖的时候，你真的是拿他没辙。那这件事情其实去年才发生，那时候呢，就有一个经纪人他就打电话给我，他说：“哎，那个姐，我们我最近接到了一系列的讲座，那主办的单位呢是某大很有名的基金会，那我就觉得说，这个基金会很正派，然后也很知名，所以呢，我当下就没有想太多哈，再加上讲师费也不错啦，所以呢就一口气答应了。然后呢，对方呢又跟我说，啊姐，因为是系列讲座啦，那有些主持人或有些讲师我不是很熟，你可以帮我引荐。那我这人就很热心啊，我又没有抽成嘛，我当下也就答应了，我还帮他打电话给某知名主持人兼作家，真的是太好猜，大家一定猜出来是谁。女性嘛，她也很喜欢宜兰。
好明显的。那其实经纪人他也承诺我啦，就是我们讲座结束的当天就可以领到现金。好，所以呢我们就三位讲师，所以有先讲好当天可以领现。对，没错，已经都讲好当天可以领现，然后我们总共就三位讲师分前后期去讲。那我是第一个讲师，我讲完之后呢，当天没有领到现金，我就问经纪人说发生什么事情了。对，那经纪人当天也有陪我下去嘛，经纪人就说因为那个主办单位说因为会计流程的关系，所以呢可能要等一个月。我觉得我也可以理解，因为有时候真的就是，其实现在还蛮多大公司是这样子的，还有开三个月的。对，可是我觉得这样也是谁等啊，先讲好啊。对，可是就是要先讲好。对，那我觉得反正偶尔难免会有一些插曲，我也可以理解，所以我就说好，没有问题啊，就一个月。就一个月的时间到了，那经纪人也都没联络我，那我就先用 LINE 赖他，那他就已读不回啊，我就觉得怪怪的，所以我就立刻打手机给他，他说姐，我现在人在大陆，在中国大陆工作，你可以等我一下下，我一个礼拜之后就回台湾。我心里又想也还好嘛，三个讲师的费用加起来也了不起二十几万，所以说没关系，我再等你，就一个礼拜。讲师好像比艺人好赚，因为我们还有其他的活动。我们还有其他的活动，除了讲座之外，还拍了影片哦，对，其他的工作，对对，所以其实二几万算是一个合理的行情价哈。好，那总之呢，就是又过了一个礼拜之后呢，我觉得他应该回到台湾了。那我又打电话给他，他就说那个因为哈对方就是基金会有一些财务上的困难，所以呢这笔钱要不回来了。你们听到这句话有没有觉得很瞎？你看我火气上来，我就觉得怎么可能很瞎，真的很瞎。那我就还是装优雅，就跟对方说没有关系，装优雅没有关系，我要讨债了。对，没有关系，我待会再跟你联络。然后我当下立马我就打电话给基金会，基金会的会计，虽然我不熟，可是我就说明了来意。那基金会会计就说那个陆老师，我们的费用，你们三个人的费用，我们当天全部都给了。还有我觉得更猛是会计就说陆老师，那个你的高铁的商务舱的票根可不可以赶快寄还给我，我这样没有办法核销，因为你都寄给我。我就惊呆了，因为我根本没有坐商务舱，我是坐一般的位置。谁坐商务舱？所以呢，钱根本就早就下来了，只是没有进到我口袋。然后我就把我跟这个会计的对话，我就打电话给经纪人，我就跟经纪人说，对方都承认喽，钱当天就给喽，所以呢，钱现在在哪里？就经纪人就说，姐，他就非常老实的承认，他说，姐，你们所有的费用都在我这，可是我全花光了，我一毛也没有留下来。好，那听到这，你又会觉得说真的很生气。对，那你所有的费用你都没有给我们嘛？那我就问他说，那你现在有什么其他的还款的计划等等？他说，姐，没有我就是没有办法还钱啊，我前一阵子身体不好，他就开始想一些有的没有的借口。我前一阵子身体不好啊，开始要打悲情牌。对，然后我摔断腿啊，那我家人爸爸妈妈也身体不好啊，我房租也缴不出来，诸如此类等等。好，那因为我也不想花太多时间处理这件事情，所以过了几天我就跟他说，如果你没有具体的还款计划的话，我就要告你诈欺，好像还可以告背信，对不对？侵占，好，结果呢，没有想到过几天，他回我，他说：“姐，我就是没有钱还你，你自己看着办，要怎么处理？”欠钱的人会这样讲话？好了，那姐姓什么叫什么，家里住哪里，你就直接欠钱。我觉得就是小钱。可是重点是你还要这样，另外其他人都没有拿到钱。尤其是我对那位作家非常非常的不好意思，所以我就跟这个经纪人说，这样好歹吧，你先还他钱，因为呢，我不想要让对方觉得我好像是 A 他的钱，所以这个经纪人说，如愿力介绍案子不能接哦。后来呢，又有一天，就是我又想到这件事情嘛，就很生气，我打电话给这位经纪人，我就说，那我们这些钱你到底什么时候要还我们？那就加加减减还一下，你看其实我有让步了，对，你就多少还一下嘛。就没有想到他居然又回了我一句话，真的是非常无赖。他说，姐，我真的没有钱，如果你真的要还钱的话，我在这世上我唯一的资产就是这条命，除非呢你要我去死，我现在可以死给你看哦。情绪你要勒索。对，然后接下来他又说，你要让全世界人都知道你如愿意为了这二十几万把我逼死吗？真的很让人
天哪，没有。可是你知道，因为其实像我们的工作，其实真的蛮容易遇到这种常常的，对，所以就会变成对大家都吃过这种亏，很多拿不回来的。所以我们在挨这种闷亏、吃这种闷亏的时候，是不是有迹可循？是从以前小时候的这些亲子关系就可以知道预知我们以后会吃什么样的亏吗？就通常你跟爸妈的一些互动的状况多多少会反映你在面对冲突的一些情况。以我对燕姐了解，就是喜欢行得正坐得直，然后想要正派经营，然后想要什么事情都按照条理来。那像这样的情况下会很爱惜自己的羽毛，然后也会很在意别人的看法，我们就会说是孔雀型的，比较在意说哎别人会怎么看你，然后爸妈会怎么看你。所以这种人他遇到无赖就是会造谣型的无赖。然后通常会说要造你谣那个人他自己根本就不怕外面那些羽毛被弄脏，他就是看准你就很怕你怕被弄脏，对，越怕。对，那还有一种就是爸妈从小就很威严，会管教你。就第一种就是很重视一些理性，然后会跟你说你要怎么做怎么做，按部就班型的。那这种就会容易养出绵羊型的小孩。比方说你可能不善表达，所以对方只要口才很了得，我就是觉得我应该要这200,000啊，然后对方就说我就是不行啊，然后两个人僵持不下，最后你还是没有要回全部的钱，然后就会卡在这当中。那这种口才了得型的要怎么办呢？我们通常会建议说，你等你先冷静之后再伸张正义，就你不要太快，就说我现在一定要要回这个钱。你可以先想一想，先问你老婆说，看是不是有在他那里这样子，然后跟他协定形成某协议之后，然后再来去伸张正义，不要太快就说要说赢别人。是啊，那如果你的爸妈是那种第二种容易情绪化，然后常有冲突的人，就是互相会争吵，然后可能家里面会有些口角的人，通常我们会建议说，你这种人比较像是老鼠型，因为你会害怕爸妈在你面前冲突，所以你会很害怕如果跟对方对干起来，对方不讲理的时候，你会跟对方产生冲突。所以对方只要采取一种方法，就是他第一次见面你就没有辙了。对，因为他不要冲突嘛，然后你也就是好了，那就算了，然后就让他躲起来，就不理他了。那如果你遇到这种避不见面的人，然后尤其是那种很容易消失的人，其实我很建议有一种方法，就是你可以爆炸一下。有的人就是欠爆，就是欠你炸大，就爆不了，就是要先要发一次大的就对了，要找到人才能爆啊。对，所以你要在他不然就只能在家对着老公爆，在他没有不见之前就要先爆了，不然他消失的时候你才爆，因为你可能平常太压抑自己了，就是说哦我不可以生气啊，不可以怎样啊，但对方如果不见就很难，所以在对方还没有不见的时候你就要生气给他看，那就算你是假装生气也很有用，因为他就知道说哦其实你这个人是惹不得的。最怕冲突的人其实最需要冲突，因为如果你愿意冲突的话，别人就会看到你真正需要是什么。那最后一种是所谓的重视礼节有礼貌的类型，如果爸妈从小跟你说你要有礼，要谦恭，要对长辈很孝顺，这种我爸妈就是属于这一种。对，你遇到吃亏的时候，譬如说客人跟你说啊这个怎样怎样怎样，然后你就说啊算了啦，好不要麻烦他好啦，我这个在外面人家说出去也不好听啦，然后他们可能就会得寸进尺，可能一开始跟你要一个毛巾，后来就要你的平板，然后再要什么别的东西。对，遇到这种得寸进尺型的，其实有一个很有用的方法，就是搬出你的长辈。搬出我的长辈，就是说啊，这个哈，我这个好像搬出事业线了。可以哦，哪一个长辈啊？不是那个长辈啊。怎么办？就说哦，这个我妈妈还要用。真正的长辈，这个东西我本来是要给谁谁谁当养老金的啊，你如果拿走了，其实我们可能就没有了，这样，因为你很不好意思自己跟对方杠上嘛，对，拿一个比较高权威的角色，然后也符合你心中注重礼节跟礼貌这件事。你知道，其实我看起来好像很凶，然后可是其实我就是因为有小狗型的个性。我们有一年，我们全家就去坐那个游轮，然后你知道游轮完了不是有一日行吗？什么的，就大家就是有固定的时间，所以就下来的时间要算得很精准，就下来之后就排队，你知道又要出关干嘛就排队。哎，结果呢，就是我可能就回头就是帮我女儿就拍了一张照片，所以我的前面那个人走了一步之后，我没有马上跟上去，然后我后面的那个欧巴桑，就带他们一家人就。走到那个洞，就是走到我前面的洞。我也很常被人插队，他们是不是看面相插的、啊？不知道哎，我就想说，你知道，我就是我，就最近很气，然后可是又讲不出口。对，因为我就想说，天哪，我应该要用什么态度让他觉得这个行为是很丢脸的？这样，我就是看你插队。超没气，超没气，我也是会这样。我就说，哎，小姐，你好像插队了耶。对，好像。哎呀，那都要
一年，那不行，这个我还蛮坚持，我觉得我要告诉他，因为他有可能不小心会觉得你没有在排。我不知道，平常我讲话都很大声，就那时候讲话会发抖。发抖也就算了，就明明又不是你插队，对，然后搞得好像是我错，然后那个人就回我说，你又没有往前走啊，所以前面有洞啊，我们就往前走啦，你就我自己气得半死，这样气到我不能讲话，哎，就还是我们家的小孩就讲说，你这样插队是不对的哦，然后他们就往前，就是跟他就。就往前挤进来才解决这件事情，所以还好你有生小孩。对，然后可是我还在那边说不要跟人家起冲突，不要这样。因为我女儿也常常说还好我有生她，她也是比我比较敢讲。会不会就是妈妈比较弱的时候，小孩就比较强？因为像我妈也是很敢讲的那一种，所以我就比较弱。对对对，我也是妈妈很讲的。对，所以海苔熊跟我们分享的这个是有一点逻辑在的。那刚刚我们聊的是说有一种无赖，两手一摊，他就是不。管命一条，你也没辙。好，现在我们要来讨论另外一种喽，就是说有一种人呢，他是跟你耍小心机，就是说很会制造一些美嘎，然后你可能一不小心没注意之后，你就会被他弄到。这种防不胜防，潘老师有的，这种超多的。我跟你讲，就像你刚才讲，像我们这样身份的，经常容易受到这些，真的，经常，尤其是那种活动很多，我们太多了，对，至少十几样。我现在发现一个情况，先教大家一个方法，就是。譬如说，我现在就是我接一个活动，对，那我一定会在譬如说活动之前先给我三分之一，对。还有第二个，我要上台之前你把钱付清，我再上去。哎，可是那很尴尬。没有尴尬，没有，就已经大家说让我们欢迎潘若迪。等等，你先拿钱。阿伯，你等谁啊？拿叫你的时候，好不好？原来前一个两个，你就应该先你助理会去处理了嘛，对吧？因为你太多次上去下来什么都没有，人就走了。对，真的没有。我们常常干这种事，不能到现场啦。我觉得要前一天到现场，没错没错。还有一种情况是，我碰到一种情况是这样啊，就是见一个公关公司来说，哎，来找你一个潘老师一个活动，那这是一个钟头的活动，那我们有两个人，有两个老师，你们一个人负责半个小时，哦，这样，那就报半个小时，半个小时跟一个小时的费用是不一样的，对，分工两个人嘛，那他说那。我想说好，那是他先上还是我先上？他说老师你先上，因为你一出来之后，你就大家都会先很热络，对，当你半个钟头完的时候，后半个小时就交给那个。我们也不以为意，觉得 OK。但是一个情况是，你要跳哪些歌，厂商要先知道，那你一定要先到场地上去彩排，要去知道一下，因为这个我们是一定要了解，尤其是我们的麦是怎么弄，然后什么他我的音乐要怎么放，你要跟他讲好，所以你一定要到现场去蕊去对。那另外一个人他从来没有出现过，那个老师他说因为那个老师有课，常常跟我说老师有课，他没有办法到，但是他知道他已经把他的音乐带给他了，他把音乐带给他，也告诉他说音乐要怎么样放，那老师你不用担心。好，那到了现场，到台上到现场，我们当天到现场至少这两个人会碰面，对不对？对。他说哦，那个我说哎，那个老师怎么到现在没来？哦，有，他好像在路上，他正在赶路，他现在正在赶。我想好，没关系，反正我先上。对，好。我上去要准备，就像你说，我要已经上台的那个前两分钟准备了啊。那我们等一下请上来吧，潘老师。好，他跑来跟我的助理讲说，哎，老师那个老师可能没办法到，那老师他可能开文天窗，说在路上怎么开什么天窗或怎么样。他告诉我就反正老师没办法到，变成我要从头到尾，撑一个小时。对，我要从头到尾，因为我人已经上去，我就不能再下来了。对啊，那你半个钟头，如果你在上面，你如果下来，你后面他们怎么办？对，所以我必须就。硬把那一个钟头上完。如果你没关系，我一个钟头上完，至少你把那个一个钟头的费用给我。他没有，他说我当初请你们是一个钟头，我就是请你们一个钟头，是两个老师，那一个老师没有来，你应该去找那个老师。他叫我去找那个老师，烂摊子丢给你。对，但是从头到尾，我就觉得从头到尾就这个老师是没有这个人，根本没这个人。对，他只是用这个方式去把我弄去了。钱啊！我跟你讲，真的是这个人啊，这个很厉害，对。状况是，你知道吗？其实歌手也很常被凹，对，为什么呢？也是一样，就是拿了麦克风，你已经站在台上了嘛，然后讲好就说这一场唱三首歌，然后呢，可是呢，到了那个要你第三首唱完的时候呢，就会请主持人说问一下，哎，那个现场有没有要 encore， 然后就一直加歌，一直加歌的。有歌手就是超不开心的，会被加到唱到六首的。还有那种老板临时要上来说啊，来合唱一首，然后那个。歌手当时也没办法，对，回绝啊？难道就只能自认倒霉吗？其实最关键的一个问题是，只要是无体财产，
就是摸不到、对，看不到的。台湾人对这部分的观念都不够尊重。嗯，你去买一罐养乐多，你都知道要付个8块、9块、10块，对，你不会不付钱。对，可是你会随口问一下啊，你反正你跳这多半个小时，对不对？身体健康啊，运动一下，你健康干什么？我还不健康，你又比我健康嘛？身体健康什么？防疫大使了，你还要我怎样？所以我觉得不过我觉得潘老师刚刚有一件事，其实就是我们这个很重要的一个参考方向。像他钱的部分，他就意识到说我要先收钱。对对，那其实是一样的概念，我们不要怕不好意思。比如唱歌我不安口，那些东西都事先都把它写清楚。那像那个就是因为他故意骗你说好像说给你一个小时的钱，那因为潘老师可能是自己评估啦，这个钱你说一个小时，其实我顶多就是我半个小时，那这边就没有讲清楚，那他就占你这个便宜。所以说其实很多事情可能就在事先真的书面上，如果可以，既然就把它讲清楚，那在拒绝，假如说当下发生的时候，至少拒绝我是有道理的。对，那就算我不拒绝，是我卖你人情，你也要知道是我在为你额外多做了一件什么事情。我觉得这个还是比较好一点。但这种无赖的案件真的太多，我自己遇到的话是真的是很夸张的情况，是老公外遇啦，老公外遇，然后老婆去告他。那以前那个通奸还没除罪化的时候，还有刑事案件嘛？那这个老公他其实他外遇，然后他就死不承认。那个老婆发现是因为发现行车记录器，然后听到哎声音。对，他就是早就怀疑了，然后就觉得说，他就注意到为什么这个好像跑的位置都在哪里，然后所以他就去把行车记录器的记忆卡抽出来看，就发现真的车上在车上车震，哇，所以声音什么的都有。可是老公真的很夸张哎，他在答辩，他就告诉警察跟检察官说，没有，那不是车震，因为通奸的话要发生性行为啊，他不是车震是什么呢？因为我知道我老婆在怀疑我，所以我故意找了一个人。然后两个人在车上演戏，然后让他听，好狡猾哦。那总之，反正那检察官看到他这样也是更火大，就很认真观察行车记录器，因为行车记录器是拍外面嘛，结果就发现拍外面的时候，车窗倒影上居然有脱掉粉红色裤体的影像。对，惹怒检察官。这故事告诉我们，车子不要贴隔热纸，容易反光。对。那像他这种人的话，我们那时候在告他的时候，因为后来又要离婚要求偿，那这时候就有一个很重要的制度，大家要知道，就是假扣押。好，因为就像刚刚我们很多时候民事案件告完了以后，他就是说双手一摊说没钱。可是像这个老公是有钱的，可是他就故意啊，他知道说已经开始被追的时候，他就开始脱产，他就开始脱产。对，这个也是大家常常会遇到的问题，就是说法律可能已经判我公道了，但是对方脱产了，那我不就没辙了吗？所以你必须要在你甚至你要在还没有告他之前，你就要先采取假扣押这样子的一个动作，你就要先向法院申请假扣押，那法院就会停止他的财产的移转，这时候他就动不了，他不能。那接下来再来告，那这个诉讼走完之后，至少钱都还在。这样子就不会避免说遇到，就是说告完以后你都赢了，可是他名下没有财产。但如果真的说告到赢了，他才要脱产什么的话，你也还有一个机会，就是你可以告他这是刑法的毁损债权罪。就是你告赢了，然后他脱产的话，这其实是犯罪。了解。好，那有一些人可能在耍这个小心机的时候，是不是曾经有过一些案例，就是说？当事人明明就是吃了亏，而且受了委屈，但是呢，就因为对方真的就是手段很高，所以让他受伤的这个有苦说不出。钟伯哥，我退伍的时候呢，那时有一家本土的电视台，那时候要成立新闻部，而且呢是非常盛大的，就后来我们就去报名，那时候来了好多几千个人哦，只竞争三个。竞争这么激烈啊，海选。那事实上那时候也有很多人就觉得说这家电视台做得起来吗？那事实上也证明这家电视台在台湾现在是首屈一指之一啊。那那时候去竞争非常激烈，那我们是怎么做呢？啊，这家电视台的这位主管啊，他就说你们这上千人来，你们就都实习，都实习。然后结果呢，当时我去的时候呢，一开始都很顺利，那我也很努力的在呈现自己啊，结果。突然有一天，我周遭的这些实习的同事本来跟我都 OK 的，突然有一天我要靠近他们，他们就会远离我而去，或者他们本来在讲话的，我过去他们就散开。你是有吃大蒜吗？还是对，可能比吃大蒜还毒的感觉。然后后来有一会儿呢，我就忍不住，我就直接明问，因为我们有时候会互相搭在一块，有时候你摄影，我是拿麦克风，有时候你拿麦克风，我是，我就问他，我说为什么你们都避开我？他就说。
我问你，那时候他们都叫我小江啊、哦。他说小江，我问你，你到底有没有在超市偷过人家的皮包？啊？我就说偷皮包，对，我就说你们为什么会这样子，有这样子的，在背后说我这样？他说没有啊，就是那个谁谁谁跟我们大家讲，说你以前在超市是因为偷皮包被 fire。啊，所以你才只待三个月，不然怎么可能那么好的电视台，那么好的新闻部，你会在那里只待三个月就不做了呢？哦，嗯，我说我不做是因为，我就开始解释，但他们听不进去，嗯，所以那件事情，我在那个时候一直都被当个贼。后来又有一次，我好不容易，因为我们实习记者其实都紧紧张张的，嗯，我好不容易在外面跑完新闻回来，要赶晚上六点的新闻，那是一条大新闻。而且实习记者大新闻交在你手上，你绝对不能搞砸、啊。当然，我就去打稿打一打，突然一紧张想尿尿，去尿尿回来稿不见了，在电脑上面被 delete。哇，这个真的很快，连稿连上。对，然后而且以前的电脑早期它又不会自动储存，没有 save 的、啊。我那时候差点都快哭出来，真的。就我那位主管看到就说。你赶快去用，我知道你出什么事，稿子不见是不是？来，你有没有写在纸上的？我有有，我帮你打，你赶快去做袋子，你是头条。哦，是第二次。哇，长官很帮忙哎。第三次，刚刚是对内，我已经不能做人了。我现在长官也快不能，我也快不能做人了。对外他也不让我，也有一个无形的力量让我不能做人。嗯。然后在外面突然也是出现了，就以前都很好，对，就同业突然就看到我就远离。嗯，我这个人个性是这样，你就投宝宝，我会问，嗯，我说为什么？我说潘老师，为什么你看到我就走呢？对啊，为什么？对啊，前辈，我一直都很尊敬你啊。嗯，他说你是专员某某某，又是某某某，嗯，他们跟我们讲说，听说你最近都在搞独家，想要争那个表现，想要能够留下来当那唯一的三个记者嘛？这很正常啊，只要跑独家，大家在竞争。可是你知道哦，我们这个圈子，你想要来问我今天有什么新闻，嗯，我们就是要共享，你还给我搞独家，我们这个圈子最讨厌你这种卑，这种卑鄙的手段之类的。好啦，三件事了，但最后一件事是把我搞垮的最后一根稻草，就也是我们出去是 live 是这样的。当我在 live 的时候，嗯，我们的摄影对着我拍，是，那我会带 intercom， 所以我会知道棚内的指令。但那时候我们是实习而已，没有那么多 intercom，嗯，所以我们只给摄影带。哦，摄影跟我比就好了。哦，直接 cue 你，嗯，哦，好，讲话，好，准备要收了就，是，收。好，以上是本台最新的报道。嗯，对，收，对，嗯，好啦，都 ready 好了，等一下就这样哦。好啦，讲话很顺利。嗯。说话，他就这样。三啊，就好，我就说话嘛，没有错。我说好，那以上就是现场最新的状况。先让镜头传给本台的主播。哇，好紧张哦！我就 live 完了嘛，对，实习第一次啊，哇，好紧张哦！我就开始讲一些男生会讲的话，我就不示范吗？哎之类的。哦，刚才有够紧张的，哇，从那次没那么紧张过。播出去，然后我就讲，我尿都快吓，尿都快尿出来了之类的。我就看到他在笑，嗯，我也搞不懂什么原因。就后来没多久，我电话响，你他妈搞什么啊？嗯，我们全部人看镜头，我们这么大电视台看着你这里说，我尿都快尿出来了，搞错啊？直播还没停，你不想干，我还想干啊！这个直接被播出去了。干掉我的同时，那位摄影还在笑。他不哦，摄影师也弄你？没有，就是跟他竞争的那个人啊。最后留三个，他第一名。我第三名，嗯，我们是这样哦，白天的记者，长官还要留你就不错了。我们是这样，白天的记者叫一军，嗯，夜间大夜班的记者叫二军，哦，我被放二军去，嗯嗯，七年后，我做到那家新闻台最高长官，嗯，那家本土的，我做到那家新闻台最高长官，我接到通电话，嗯，叉叉叉打来，那个人打，嗯，他失业。第一名怎么会失业呢？他说不好意思，你那里还有缺吗？我说你最不该打的就是打给我。啊，我说你最不该打的就是打给我。我不但不会用你，我回来告诉大家，现在你需要工作，绝对不要给你。嗯，好，我最后想讲一个那个冷漠长官，我后来有问他你怎么那么冷漠？对，他跟我说。有关于那个独家，你就该保独家呀。对，有关那个电脑资料被删掉，我也被搞过。对，最后那个，我们后来有问，就他后来有去查了，是那个原因。嗯，
所以又还了你那个主管，现在感情非常非常好。那所以还好你是遇到贵人，因为这个主管他还愿意挺你，要不然的话，如果一般人他就把你刷掉就好了。对，所以还好小江真的是够硬，你知道怎么样，人家怎么弄他都弄不走，他坚持到最后。但大部分的人只要这样被弄被耍阴的，其实很多都招架不住，甚至还中了对方的圈套。如果没有好好处理，其实走的人可能是小江啊。嗯，那我们该怎么办？就是有时候当对方弄你的时候，你会有一个情绪就上来，觉得我一定要跟他对干什么之类的。但是我这里奉劝大家一句话，就是会弄你的人，其实你不值得花时间在他身上。对，那如果你心中有很多情绪，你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很想要回他什么，你爆火的时候呢，其实送大家七字真言。哦，七字真言就是好哦，我知道了。啊，对，就这么简单。为什么呢？因为人对于没有任何反应的东西，我知道了。对，这个对方会很气，对，他会非常生气。然后你又没有否认他，对不对？就然后他说什么？你知道你这人多贱吗？什么？然后说啊，你偷人家钱，好哦。因为你解释没有用嘛，解释这种东西是对那些愿意相信你的人，那他一开始就要弄你，其实根本就没有必要。哦，对，所以你如果能够保持冷静，对方会更生气。冷处理就对了。反正君子报仇七年不晚嘛，七年之后，哎，又是一条好汉。对，太厉害了。没错，好，所以有的时候如果我们遇到不合理的事情啊，我们就是想要讨回一个公道嘛。但是有的时候呢，因为有股气，所以常常呢，我们讨回公道的方式可能就不小心就害自己，可能触犯法律，是不是也会发生这样的状况？对啊，因为其实就是在讨公道的时候要注意，像是像刚刚钟伯哥那之前这样子一直被弄嘛，那如果钟伯哥那时候又弄回去的话，可能就没有现在那么好的光景。他就是、对，但是跟其实就是说，你刚刚不是鼓励我们弄回去，现在叫我们不要弄，对不对？我觉得节目要结束了，再收起来，七年之后再弄比较好啊。先等自己成长茁壮之后再弄。对，小江就变成江。对，就是说，其实大家在讨公道的时候，其实也是要注意，就是说不要以暴制暴了。因为老实讲，因为这个真的是我们其实很多案子都是这样子衍生过来的，就是冤冤相报这样子。那其实我有一个例子哈，就是我有一个同学，他们就我们大学的时候，因为就是大学生会打工嘛，就是会打工，然后而且就是上那些大夜班之类的，早上就要睡觉。可是你知道，就是我们住宅区旁边会有一些小公园啊，早上会有一些婆妈，中国叫广场舞嘛，啊，早上会有婆妈在那边有一些做拍手，有一些跳土风舞啊，然后做一些有氧舞蹈之类的。那因为那个东西要配合音乐，就要配合那种很吵的，就很动感的那种音乐。就我同学他早上才能睡觉嘛，一直被吵到这样子，然后他就很气啊，他就跑下去跟那些讲说，哎，你可不可以不要，就是你不要放那么大声嘛。那些婆妈就觉得说，哎，就是你有问题吧，大白天在那边睡觉，大家都起来上班了，你那么大白天在那边睡觉，对不对？因为每个人立场不同，生活节奏不同。对啊，他说年轻人要早点睡啊，不要这么大白天，不要熬夜啊。然后他就觉得很生气，他想说，就是我要让你们跳不下去，所以他也跑去借那种，就是他也还会借那种扩音箱，就是也是在旁，因为你知道你，我不知道可能问潘老师，就你跳舞的时候，如果有人在那边干扰你的那个伴舞的那个节奏的话，你可能就跳不下去。而且如果你是真心喜爱跳舞的，你会觉得心里很好，我气，好，我知道了。我刚刚就想问说，你确定是国吗？你有没有注意看，会不会是潘老师在那公园？不是，绝对不是，绝对不是。好，我知道了。然后他就放很大声，然后你知道人家也不敢示弱，人家就比拼有没有？你放大声，那不是其他住户超倒霉的？对，所以后来那个住户就受不了，他就报警嘛。就那婆妈就看到警察来，果然是社会经验老道，一哄而散，就变成我同学在那边。然后警察因为只能抓到他嘛，他想说，哎，你为什么在那边制造噪音啊？那个住户都说你那边吵，他说没有，他们也先吵的，我只是反制而已。他就说，可是我看不到他们啊，抓不到他们，所以他就先开单，只有他被处罚到。所以那个快闪族是这样来的，是不是？当跳完的快闪。对，所以其实啊，就是有时候我们难免就是会遇到，真的就比如说生活习惯不一样啦，大家的这个观念啊不同，所以呢，往往在处理事情上的态度不同，那有时候
真的起了争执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冷处理，让自己先冷静下来。没错，所以我觉得这个七字真言真的蛮好用，就是真的嗯好的，我知道了，就是可以也是让自己稍微冷静一下。没错，因为无赖真的不需要跟他花时间，他是不会讲道理的。没错，所以你们的委屈、你们的苦，我们都懂。今天谢谢大家的分享，谢谢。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解决你所有的家务事，跟上潮流社会事，满足你想知道的八卦事，还有时尚这档事。赶快按下订阅频道，加上小铃铛，俗女家务事，赶快来订阅。